后啊，来问问他们主人，他们也会非常的热衷于告诉你们怎么去平时的日常管理的非常乖的一只小贵宾OK 虽然错误是比较多，但是你那么大的高龄不能再要求他太多，希望他能陪伴我们更多的日子才是王道最后将近的10来个10个左右的跳栏虽然跳错了，但没问题的，我们已经習慣他經常錯OK， 咁最尾大概幾多個？5個障礙到主人非常之瀟灑地過最尾2個跳多謝你，非常之感謝你嘅參與。OK。